师、诸位同学，请坐。请大家跟我一起皈依三宝。阿舍利存念，我弟子妙音，师从今日乃至命存，皈依佛陀，两祖中尊，皈依达摩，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，注重众尊。阿舍利存念，我弟子妙音，师从今日乃至命存，皈依佛陀，两祖中尊，皈依达摩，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，注重众尊。阿舍利存念，我弟子妙音，师从今日乃至命存，皈依佛陀，两祖中尊，皈依达摩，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，注重众尊。请看《大经科注》第623页，623页。最后倒数第二行，课题接生佛共振。我们看经文：其国众生功德善力，住行业地，即佛神离，故能尔尔。我们看黄念老的注解啊，这是总结前面所述极乐世界无比的庄严。这个庄严从哪里来的啊？此地告诉我们，是其国众生功德善力。最后面呢，才讲到借佛神力。你看，把众生的善力放在佛的神力前面。这个意思很深呐、啊，我们要靠佛，靠佛首先要有自己的功德善力。我们自己没有功德善力，佛想帮忙帮不上。为什么？我们还用坛经上的一句话来说，大家就清楚了。坛经六祖慧能大师开悟的时候说了五句话，最后一句话他说：何其自信，能生万法。自信是真心，不是妄心，是真心。万法是整个宇宙，全宇宙一样也没有漏掉。宇宙从哪里来的？佛法就不是说上帝造的、神造的，没这个说法。宇宙从哪里？自信变现出来的。自信是真心。
不是妄心。什么是真心？什么是妄心？这个总得把它搞清楚，搞明白。真心、纯净、纯善，啊，它里头居住无量智慧、无量功德、无量的善好。佛在《华严经》上说过，他说一切众生皆有如来智慧德相，啊，一切众生包括的范围很广，包括我们在内，啊，小小动物，啊，蚊虫蚂蚁，甚至于植物树木花草，啊，还包括山河大地，全包了，啊，这些众生都有跟如来一样，跟毗卢遮那佛一样，跟释迦牟尼佛一样，跟阿弥陀佛一样，没有例外的，跟他们的智慧是平等的，跟他们的德能是平等的，跟他们的道理是平等的，跟他们的神通是平等的，样样平等。啊，样样平等，没有把佛力放在第一句，把众生的功德善力放在第一句，这个意思深啊，这个我们要知道啊。啊，为什么？老同修都知道，这个世界，我们今天讲宇宙，全宇宙是自信变现的，自信变现的是十八图啊，方便图、同居图，我们这是同居图，是妄心变现出来的，唯心所现，就是六祖说的自信能现啊，何其自信能生万法啊，自信所生，自信是真心，没有妄想，没有杂念，那是真心。那我们通常讲起心动念，啊，不起心不动念是真心。真心看得清楚，真心听得清楚，啊，六根接触外面六尘境界，啊，眼见色，耳闻声，鼻嗅香，舌尝味，清清楚楚，明明了了，那是智慧。自信般若智慧起作用，一点错误都没有。啊，那么起心动念、分别执着，这就是妄心，这就是阿赖耶。啊，阿赖耶出现了，妄心出现了，把真心所现的境界改变了。啊，华严上说，真心能现，妄心能变。
十法界从哪来的？六道轮回从哪来的？十变的，这个要搞清楚。啊，你能把我这个意思听懂了呢？我刚才这个提的这个问，你完全就明白了。我们今天在凡圣同居土啊，凡圣同居土就是六道轮回啊，六道轮回是十变的，不但六道是十变的，十法界也是十变的啊，十法界四圣法界是净土，我们这个同居凡圣同居是秽土，那就是严重的染污。那四圣法界呢，轻微的染污，我们把它说成净土啊，轻微的染污。极乐世界不一样，极乐世界有四土，根本就没有染污。这原因呢，你看头一个是众生的功德善力，佛这个用意很深啊，我们不能不积功累德，我们不能不断恶修善，就这个意思啊，一定要懂得。为什么我们能这样做，跟佛力相应，自自然然就得到佛力加持，就这么个道理啊。我们众生有感呢，佛就有应。我们自己不知道断恶修善，不知道积功累德啊，完全靠佛，这个错了。自己一点都不要修，全靠佛，不是佛不慈悲不相应啊，所以自己不能不用功啊，净宗法门在八万四千法门当中是属于最方便的、最容易的啊，最容易也要有个最低的标准，那最低标准都没有了，这个不行了 啊，想考学校，这个学校要500分才被录取，那极乐世界呢？100分就可以了。啊，你是100分都没有的话，这不行啊！啊，这个道理要懂。啊，人家那个学校500分，我这个学校100分就被录取了。啊，这极乐世界是这样，这两句话就是证明啊，非常有力的证明啊，七国众生功德善力啊，那么七国指极乐世界，诸往生者，这就是众生啊，每个念佛求往生的人，发菩提心，一向专念。这就是往生极乐世界最低的标准。那什么叫菩提心？菩提是梵语，翻译的时候是音译。啊，经《大乘经》里面，菩提心讲的很多。啊，一般都是讲智
是诚心，圣心、大悲心，《观经》上讲的，《大乘起心论》上讲的，只是心、身心、大悲心。啊，《观经》上讲的不是讲大悲心，回向发愿心，不好懂。那我早年在美国加拿大讲经的时候，我把它加了几个字，大家好懂。啊，我用十个字，啊，真诚，就真诚，真诚到基础，这是菩提心的体，啊，是真心的体，啊，有体有用，有自受用，他受用，自受用怎么对待自己？啊，自受用是清净、平等、觉。我完全用无量寿经经体上的五个字：清净、平等、觉、自受用。这是菩提心。啊，清净心是阿罗汉的菩提心，平等心是菩萨的菩提心，觉是化身菩萨的菩提心，有体有用啊，啊，自受用啊，啊，对他呢，对他是慈悲，一片慈悲，啊，真诚是体，就真诚的清净，真诚的平等，真诚的求，这是自受用。对待其他的、对外的，真诚的慈悲。这样讲，大家好懂。落实在生活，要不能够落实在生活，你这个发菩提心是假的，你不是真的。啊，要用真心对自己，清净心对自己，要用慈悲心对众生。啊，慈悲都是爱，可是有偏重。啊，慈偏重在度他，啊，娱乐帮助他离苦得乐。悲是帮助他离苦，慈是帮助他得乐。啊，佛法教人离苦要离究竟苦，永远不再受苦了。那是什么？脱离六道轮回。如果不能脱离六道轮回，在轮回里面肯定是苦多乐少。为什么？起心动念、言语造作、善少恶多，善感善报，恶感恶报，特别是起心动念啊，为自己就是我。为什么为自己是我？为自己要让自己满自己的欲望，这是造轮回业，永远不能离开六道轮回。这个真苦啊！啊，得乐呢，要得究竟乐，永远不再受苦了。
你所受的真实路，那是极乐世界，名副其实。啊，一定呢，要往生极乐世界。所以学佛，佛的宗派很多。啊，在中国，大乘八个宗派，八个宗，宗底下有分派，很多啊。啊，中国在隋唐时候有小乘、居士宗、陈师宗。唐朝中叶之后，这两宗衰了，就没有了。为什么？中国这些祖师大德用儒道代替小乘，这个方法好啊！儒跟道是中国本土文化，我们有一份很浓的感情啊，啊，所以不用小乘奠基础啊。奠基础的时候是用儒跟道，那么从唐到清到民国初年，这1000多年，高僧大德不少啊，沉寂卓著啊。啊，说明这是智慧的选择。啊，这个不是背时叛道。啊，智慧的选择。佛教跟儒道一融会，佛把儒道提升了。啊，就是用佛经来讲解儒道，把它提升啊。那么儒跟道呢，帮助大乘佛法落实在生活，落实在社会，这是互补啊。佛帮助儒道，儒道也帮助佛，做得非常成功，这是中国佛教的特色啊。但是抗战之后，我上一辈我都这么大年岁了，上一辈全走了，中国大乘佛教没有了，小乘没有，大乘也没有了，有名无实啊。华严宗，我早年还讲华严经，我记得讲了20多年，我再不讲了，连明山老和尚都告诉我，是法师，你要不讲，以后没人讲了。我知道，我为什么不讲了？经太大了，一部《大方广佛华严经》，我以前那个讲法，我讲得很详细。啊，详细，大家听了有受用。啊，不细讲，大家得不到受用。那么这部经
从头到尾讲下来，讲一遍要多少时间？至少要2万个小时，太长了。我讲了4000多个小时，讲了1/5。到哪一年？我85岁了，我还有那么长的时间吗？不可能了。啊，所以我把话言停了，讲无量寿经，行不行？行。无量寿经，古人告诉我们，就是中本华严。阿弥陀经是小本华严。啊，这一部经行啊，我一年讲一遍，标准的时间是1200个小时。啊，一天讲4个小时，300天，讲满300天。啊，这在过去，现在年岁大了，体力衰了，最近这个半年，我们这边同学要求让我讲2个小时，2个小时那讲一遍就得2年，4个小时讲一遍一年就好，就讲一部啊。啊，这是第4遍了。啊，我一生发心就是讲经。老师叫我学释迦牟尼佛，释迦牟尼佛开悟之后就开始讲经，79岁过世，啊，整整教学49年，没听说释迦牟尼佛放假，没听说释迦牟尼佛哪一天没讲经，没有。啊，他是个模范的老师，真负责任，教学非常认真，啊，也是因材施教，所以今有当机者，啊，当机者正适合他的程度。啊，佛陀的教学是大讲堂。大讲堂是什么意思？听众程度不齐，但是每个人都得利益。程度高的人得利益，程度低的人也得利益，这可不容易啊！啊，不是像学校上课，学校上课学生程度整齐，好教。啊，所以佛法叫大讲座、大讲堂。啊，意思在此地。啊，佛以一音而说法，众生随类过得解。啊，所以众生的善力非常。那么这些发菩提心的往生的人，一向专念正行足行，定善善善，求生净土，这是往生的人。啊，十方世界想脱离六道轮回，想往生到极乐世界，条件很简单。欧耶大师跟我们讲4个字，真是
大道几乎都是简单，一点都不麻烦。这四个字是心、愿、持名。啊，信愿真正相信，不怀疑，确实有西方极乐世界。不怀疑难呐、啊，这个法门是易行难行之法。真难行啊！我自己有很深刻的体会。我学佛，介绍佛法给我是台大方东梅教授，这是个哲学家，我跟他学哲学。他给我讲了一部《哲学概论》，我们的学习不是在教室，是在家里。啊，所以我非常感恩他。学生就是我一个，我们上课是每一个星期天，上午9点半到11点半。一个星期2个小时，给我讲了一部《哲学概论》。啊，最后一个单元讲的是佛经哲学。那个时候我们年轻，啊，对宗教有个错误的概念，以为它是迷信，以为它是宗教。啊，尤其对佛教，啊，高等宗教，只拜一个神，一个真神，啊，创造宇宙的真神。那么佛教是什么都拜，是属于多神教，啊，多神教意味是低级宗教。我向老师请教。他怎么会有哲学？啊，老师告诉我，他说你年轻，你还不懂。那一年我26岁，啊，老师为我介绍释迦牟尼，这个人。啊，他不说释迦牟尼佛，他说释迦牟尼是世界上最伟大的哲学家，是大乘经典，是全世界哲学里面的最高峰。最后告诉我，学佛是人生最高的享受。我是从这个单元里面认识了佛法，啊，对佛法就产生兴趣。老师还特别告诉我，现代的佛教这个时代不在寺庙。我说在哪里？在经典。只明白了在经典。那为什么不在寺庙呢？寺庙出家人不研究经典了。啊，这个话对我来说很重要。如果我到寺院里请教这些出家人，啊，这个出家人不理我，出家人回避我。我会产生一个错误的概念，
方老师说的有问题，他把话实在现了，我就明白了。啊，到寺庙里，关于经典不提，在借经书，那个时候经书买不到，寺庙里头有，有大的寺庙，有图书馆，有藏经楼，我们到那去借经书。啊，重要的需要学习的，到那去抄。那时候买不到，啊，我还抄了十几本，啊，真的是好东西。那么学了64年，啊。我学佛7年，出了讲经，啊，讲经也讲了57年。这64年，我们证实了老师的话：佛教是高等哲学。啊，现在很多科学家承认了，啊，它不但是高等哲学。还是高等科学啊！近代这个40-50年，科学所发现的《大乘经》全有，而且比他的报告讲得还清楚，讲得很明白啊！这不能不佩服啊！那个时候没有科学，佛怎么知道的？啊，讲到物质，物质究竟是什么？一直到最近这个20年，科学家才搞清楚，搞清楚他的总结。就是告诉我们，这个世界上根本就没有物质这个东西，物质完全是人类的错觉。啊，它是什么呢？它是意识，就是念头，念头波动产生的幻象。这个幻象存在的时间多长？科学家太快了。我们没有办法掌控它，速度太快了。佛经上有讲速度，那弥勒菩萨告诉我们，这一弹指，念头波动有多少次了？啊，32亿8000次。100个千是10万，是10万，100个千10万，32亿乘10万，320兆，这一弹指。那现在时间我们用秒做单位，一秒钟能弹多少次？有人告诉我7次，7次。啊，再乘7，得出的数字2240兆，单位是兆。啊，弹指一次，32亿8000年，32亿乘8000，等于320兆，320兆乘7，2240兆一秒，这样高的频率，佛在3000年前他能说得出来，
这怎么回事情？所以科学家怀疑人一定有一种本能，我们现在没发现。这个话是对的，是本能。啊，那么佛教的教学，终极的目标没有别的，恢复你的本能。本能，佛家叫成佛。所以一切众生本来是佛。你现在为什么变成迷了？怎么迷的？起心动念就迷了。那不起心不动念，就问题解决的就绝了。佛法千经万论，八万四千法门，无量法门，归纳起来很简单，就是六根接触六尘境界，眼见色耳闻声，鼻嗅香舌尝味，六根接触六尘境界，不起心不动念，问题解决，你成佛了。那个起心动念是什么？就是这一秒钟2240兆的波动，你停止了。你没有这个波动，你停止了，回归自信啊！不起心不动念是佛，他有起心动念，没有分别执着的菩萨，比佛第一级菩萨啊，更低一级，他还有分别，没有执着，这是阿罗汉。佛的三个学位也，阿罗汉是第一个学位，好像本科学士学位。啊，菩萨是硕士学位，佛是博士学位。佛、菩萨、阿罗汉学位的名称。啊，那净土宗的方便。跟其他宗派不一样的，他是把这个事情分作两个阶段完成。第一个阶段往生到极乐世界，第二个阶段在极乐世界成佛，不一样在此地啊！啊，放下起心动念不容易，亿万人当中找不到一个。啊！但是往生极乐世界就简单了，只要你相信，你跟阿弥陀佛头就接上了。啊，第二个呢，你肯念这句佛号，让这句佛号不要中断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一句接一句，出声音念行，不出声音，心里头默念也行。啊，近代前年往生南阳。来佛寺的海鲜和尚，我们那里挂着他一张照片在那边，海鲜和尚啊，这个老和尚112岁，他一生就念一句佛号，他不认识字，没念过书，农民出身，所以他出家之后还是种田。大陆上乡下荒地很多，他开荒，开了100多亩，种粮食，种蔬菜，种水果，
做得很成功啊，因为他做功不爱念佛，里面佛号不中断，还外面工作做得很圆满，做了多少年了？92年。他20岁出家，20岁开始念佛。虽然不认识字，他什么都知道。你去问他，他都知道。啊，有时候他跟你讲，有时候不跟你讲。啊，一句佛号，92年不中断了，他大成功了。啊，他不会妄语。他告诉我，他跟阿弥陀佛常见面。我们估计他92年跟阿弥陀佛见面不会少过10次。他到极乐世界去游览去观光，我们相信也不止10次。常去啊。啊，在一个小庙，没有人知道。师父教他的一句名号，又嘱咐他一句，明白了，不能乱说，不能说。他一生依教奉行。那明白什么意思？开悟了，真开悟。我们在他留下的光碟上能看到一些迹象，可以看到。我估计他25岁，念5年佛，功夫成片；30岁，事业心不乱；40岁，理业心不乱。理业心不乱就是大彻大悟，跟慧能大师所证得的境界平等，就这个功夫啊！啊，我相信他的年岁不可能有这么大年岁，也像普通人一样，也不过70老80。啊，他的师弟82岁往生，他母亲86岁往生。他应该也是这样的，啊，能够延长到100多岁，这是阿弥陀佛给他的。啊，晚年佛嘱咐他，叫他多住几年。他的榜样好，人非常老实，给大家做个好样子，啊，给佛教徒做个好样子。给念佛求往生的做个好朋友啊，所以阿弥陀佛没带他走啊，是叫他留在世间表法，表法就是做好好样子啊。看到一本书，应该是佛告诉他，你什么时候看到这本书？这本书叫《若要佛法心，唯有生战胜》。那这本书，看到这本书啊，佛就接他来往生，去接他去，接他到极乐世界去。所以他老人家天天盼望。因为他不识字，一生也没念过书，所以到他去看他人都不会带书去的，所以他就等了，等到112岁，哎，真的有几个信徒带了这本书到山上去看他，他就看到有人带书来问他，这什么书？他这个书的名字叫《若要佛法心，唯有生战胜》。他一听的时候欢喜得不得了。
就好像看到宝贝似的，啊，赶快拿过来，自己穿袍大衣拿在手上，你们替我照相。老和尚一生从来没有主动要求别人给他照相过，就这么一次。这张相片照之后，第三天就走了，啊，自己走的。啊，走的这一天，还一天工作，在菜园里面，整地、浇水、拔草，干了一天，晚上走了。真的不是假的，啊，他来给我们做证明啊。正行是念佛，念阿弥陀佛；坐行也是念阿弥陀佛。那正行就是早晚功课。啊，定住行呢，没有列在功课里头。有空就念佛。啊，只要没有外境环境干扰，佛号就提起来。啊，定山散山，定山也是定课。啊，散山就是无界摄山。随时随地要学，目的就是求生净土，持万德圆觉之名，入一尘大愿之海。这就是经上讲的殊胜功德。啊，无量无边的，故其利用甚难思议。他的利用帮助你到极乐世界，一般念到功夫成片，你会见到阿弥陀佛。啊，绝大多数在定中见到，梦中见到。啊，定中见到多半在佛堂早晚课的时候，啊，佛来了，啊，梦中见到的时候也是很平常，都是来告诉你你的寿命还有多少年，等到你寿命到了，佛说我来见你，信息传达给你了啊，所以这些人都是欲知是知啊，我这一生亲自见到的是新加坡居士林的老林长陈光别居士，他在三个月前往生，三个月前有一天在纸上写的日期，那八月七号吧，写的日期，写了十几个，也没有人敢问他什么啊。结果是就是那一天走的啊，往生前三天他找我给他做三皈依啊，往生前三天才皈依三宝，我给他做过三皈依，三天之后他就走了啊。这是新加坡的一个企业家，是佛门的大护法，
那是居士林林长。走的瑞香西游啊，正往生。啊，怎么知道正往生呢？那个时候我住在新加坡，我们办了一个短期的培训班。啊，林长有病，我们派学生轮流去帮他作念，就是念阿弥陀佛。那么，特别是走了那个几天，日夜佛号不中断。啊，有一批人从他那里回到居士里，回来之后啊，就鬼神附身，啊，告诉我们，他说他们是林长的冤亲债主，啊，看到林长往生的，我们很欢喜，啊，我们也不讨债了，也不抱怨了，啊，我们随喜功德。他说我们到居士林来，居士林的护法神准许我们进来，我们没有恶意，求超度。啊，我们怎么超度呢？他们要听经，听地藏经，听十善业道经，要求听这两部经。啊，我说我们讲堂里头播这个经，你会去，讲堂的光太大了，他们进不去。最后要求的在餐厅，啊，餐厅里面我们放了这个电视机，啊，播地藏经，播十善业道经，日夜不停播了3个月，他很多，大概有好几百人统统往生了，啊，所以临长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是冤亲债主来告诉我们，啊，我们听了很欢喜，啊，真有其人，真有其事啊！啊，真有效果！啊，那么我离开新加坡15年。在15年当中，我们对李牧原居士很感恩。啊，因为有这个机会呀，都是李牧原居士提供的。有机会在那里办学，有机会在那里讲华严经，有机会团结新加坡9个宗教。啊，这都是以后我们在国际上弘法利生的基础，都是在居士林扎的根。啊，所以我们到澳洲、在马来西亚、印度尼西亚，啊，帮助他们团结宗教。啊，以澳洲时间最长。啊，我们从离开新加坡就移民到澳洲。啊，得到澳洲政府的帮助，我们建立个金钟学院。啊，将这个小城感化了，14年感化了。这个小城是标准的。多元文化，我们去的时候，小城居民8万人，现在12万。啊，有80多个族群，100多种语言，10几个宗教。啊，所以是个多元文化城市啊。那现在我们大家都有这个愿望。想把这个城市
打造成世界上第一个多元文化示范城市。好啊。啊，怎么做法呢？宗教团结起来。啊，我给宗教提出一个活动中心。我们建一个活动中心，让所有宗教都在一起活动，就真正团结起来了。啊，什么活动呢？宗教要天天讲经。啊，我们活动中心很多教室，每一个宗教都有一个教室，都有讲堂，人多用大讲堂，人少用少小讲堂，讲经不可以中断，天天要讲。啊，那么我们得政府的帮助，啊，政府地方这个县有一个网络，啊，我们希望将来慢慢发展。建一个卫星电视台，不但我们这个地区可以收看，我们希望昆士兰，希望整个澳洲都能收看，啊，当然最好是全世界都可以看到，啊，大家欢喜，这个事情接近成功。啊，所以这也是我们一生为宗教做出一点贡献。啊，我们提倡众神是一体，宗教是一家，平等对待，和睦相处。啊，这个城市里头是个和平城市。啊，人与人之间都像兄弟姐妹一样，互相尊重，互相照顾。啊，每个宗教，每个族群都是第一，没有第二的。啊，我们欢迎驻联合国的各个这些大使代表们到图文化去参观。去考察啊，团结的这个基础是由宗教来担任啊，每个宗教对信徒讲经一定要多讲我们团结的重要，我们大家住在此地才要能够真正得到幸福啊，美满，社会安定和谐。这个城市没有犯罪的人，这个城市做到没有说谎话的人，人与人之间往来都是真诚啊，我们不怕吃亏上当，我们绝不欺骗别人啊，把这些戒律在这个小城普遍来弘扬，希望人人都能做到。哦，我们佛弟子遵守佛的戒律，也遵守每个宗教的戒律。啊，我们把经典浓缩成三六零，啊，十几种宗教。将来这十几种三六零精装一册，是图文巴宗教必须学习的。这个方法好啊，非常欢喜。啊，
不容易，我们14年努力，我们的愿望会圆满，啊，梦想会成就。我们再看下面这问，啊，故利用这个殊胜功德了，无量无边，故其利用是难思议。修善所得的利用称为善利，下面念老引用净严书，净严是隋朝慧远法师啊，他的注解，他有《无量寿经》一书，这里面呢有几句话，净严书说：“依法正修，名为善利。啊，极乐众生之功德善利，均不可思议。又诸行业地，诸行业地者，慧疏曰，慧疏是日本净宗祖师，他们的注解也非常好。日本人对《无量寿经》的研究，比中国人认真，比中国人多。他们留的参考资料大概有20-30种，中国人研究古大的研究只有2种。啊，这远远比不上日本。日本这些祖师大德，几乎都是善导大师的学生，唐朝时候在中国留学的。啊，这些学生。会说的是行业之地者，是此弥陀如来大愿大行大业成就之地。这就至于极乐世界，极乐世界怎么来的啊？极乐世界是行业之地啊，这个行业之地是阿弥陀佛48愿啊，大行他五戒修行啊，用五戒这么长的时间去参访设方一切诸佛刹土，取人之长，舍人之短，总结为48大愿。极乐世界这么成就的，不是佛说的，也不是他自己思维想象的，不是的，佛嘱咐他，你到一切诸佛刹土里面去参访，去学习啊，你觉得是好的东西，你记下来；不好的东西，你把它舍弃。将来建立成极乐世界，这个世界就是集一切诸佛国土真善美慧之大成。极乐世界这么来的，啊，这么成就的，啊，下面是念老的话：极乐众生应有无量功德善力，这个功德善力就是信愿
之名，你对于阿弥陀佛无界参学考察啊，戒成四十八愿，四十八愿成就了西方极乐世界，用一句佛号作为行门的总纲，所以众生怎么样修无量功德善力，就是念佛加上信愿，真信真愿，真愿意往生，这一句佛号不要叫它中断，这就是无量功德善力啊，我们跟阿弥陀佛就相应啊。啊，因为极乐众生应有无量功德善力，乃能安住于弥陀如来愿行大业成就之地，这个之地就是极乐世界，包括极乐世界四土三辈九品统统包括了啊，确实有四土三辈九品，就是有阶级的，虽有阶级，但实际上呢，实际上是平等的啊，那就是我们这个本子第二十愿里面所讲的，凡是往生到极乐世界的人，皆作阿惟越智菩萨，那就平等了。阿惟越智是什么？大乘经里面常讲八地以上，啊，一般讲呢是初住以上，华严经上讲的，华严是啊，十宝土还有四十一个阶级啊，但是《无量寿经》所说的是四十一个阶级里面最上面五个阶级，八地、九地、十地、等觉、妙觉，讲这五个地位太高了，所以一般人难信，就是这么容易去，怎么会得这么高的位置？那我相信佛没有妄语，佛不会欺骗人啊，这个就是这种果位的时候，世人不敢想象啊，啊，太高了。往生到极乐世界，同居土下下品往生，也是这个待遇。啊，拿到是最高的待遇。啊，这个待遇说些什么？智慧。道力、神通啊，受用，无论是生活还是学习，都是第一流的。换一句话是，都像等觉菩萨一样，没有人敢想。啊，底下一句，故云住行业地，啊，就是西方极乐世界行业地四土三辈九品全包括在其中。说如第二卷啊，这前面我们休息过的第四十七卷，四十八卷的第四十七卷，论住为见弥陀身相的平等身业，闻名的平等口业，
欲光之法的平等意业，是即住于弥陀之行业地也。哎，这些这个是揭露在这里，让我们更清楚了，更明白了，一点怀疑都没有。你跟阿弥陀佛见面，花开见佛，你的身相跟阿弥陀佛一样，这个平等跟谁平等？跟阿弥陀佛平等。这是外表啊，真的是身有无量相，相有无量好啊，说不尽的。啊，文明，我们听到这一句阿弥陀佛的名号，想在极乐世界，你的平等口业，你说话的言辞，智慧，仪表风度，跟阿弥陀佛也一样。啊，欲光之法，佛放光照你，佛说法你听懂了，的平等意义，心平等。啊，意义是什么？意义没有起心动念，就平等了。起心动念不平等了，不起心不动念平等了。啊，所以不起心不动念是真心，这个要记住。啊，真正练功夫修行在哪里修？就在生活当中修，特别是人事环境。啊，我看到这个人，我有没有起一个心动个念？啊，有起心动念是凡夫，没有起心动念是佛陀。啊，有起心动念，还有没有分别之处？有起心动念，没有分别之处是菩萨。有起心动念，还有分别，没有执着，这个人叫阿罗汉。心清净啊，菩萨心平等啊，佛心大觉，大彻大悟。啊，那么这个就是住弥陀之行业地，行业地你看细说包括身口意，跟阿弥陀佛一样啊，行是行为，业是造作。在极乐世界可以说非常明显的提升自己，别人看得出来，你自己也体会得到，不断向上提升。由于极乐众生功德善地，安住弥陀行业地之理，借彼佛无上威神之力，是故极乐国土不赖虚名，自然安住。这最后这一句答复阿难的疑问啊，极乐世界没有须弥山，四天王天、忉利天、
住在哪里？安住在空中。啊，不需要须弥来支持他了。啊，他是靠极乐世界诸菩萨的功德善力，啊，阿弥陀佛的无上威神，让我们对极乐世界升起信心，升起感恩之心。啊，后面这一段明文所谓，阿难哪有不知道的？阿难是明知故问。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一问，佛这个细说，我们才知道啊。要不然我们不知道，他带我们问的。所以啊，阿难白言，业因果报，不可思议。我与此法是无所获。他清楚，他明了，他一点都不迷惑。啊，但为将来众生破除以往故法思问，他是带我们问的。我们读了这个经文，会怀疑。他这一问，世尊这一开示，讲清楚，讲明白了，我们听了之后，这个疑问化解了，是这个意思。经上，佛所问的，菩萨所问的，罗汉所问的，善知识所问的，多半都是这样。不是再来人问不出来，他体会不到。我们看念老居士的注解，阿难至此，阿难也到这个地方，是陈明发问之动机，才把他陈是陈述，就是报告啊，他所发问的动机说出来了。该见于当来众生，见是看到啊，他看到将来的众生情执深重，于此疑惑啊，看到极乐世界状况，听说极乐世界这些功德庄严，他会起疑问的。极乐世界为什么这么好？我们这个世界为什么这么差劲呢？啊，大家可以想一想，十年之前，我们的社会比现在好啊，我们很怀念的。再上去十年，更好啊！我第一次在香港来讲经，1977年，香港人很可爱啊。我们不认识路的时候，他会带着我们去走啊。现在没有了啊！现在都理都不理你啊！那个时候人老实啊，为什么现在一个十年一个十年比不如？现在不要十年，一年一年，今年不如去年，去年不如前年。啊，什么原因？
我说一句老实话，都是被电视网络教坏了，这天天在教啊，人天天在看啊。过去掉进去少啊，那么从这个地方你就去了解，往后一年比一年加倍，这个染污啊，这个问题要不能解决，灾难怎么会避免？啊，灾难从哪来的？人心所干来的。自然没有灾难，自然是最美好的。啊，怎么可以说是自然灾害？啊，自然灾害是人不善念头、不善的业力所感召的。所以这个一定要知道，他带我们问的，今世此界众生，往往颠倒，六智此界之现象与规律，以观测诸佛境界。甚至知一语之间，一一佛说，他对佛说的怀疑呀，他不能相信啊，他不能接受啊，这个问题就真的严重。我们不能不知道，啊，所以我们要看。有人说着，灾难可以预知，你可以去观察。现在人他想什么，你听他说什么，你观察他干什么，你就全明白了。为什么古人是越学越好，我们今天越学越坏？那你就得要去想一想，古人教的是什么，现在人教的是什么，你就明白了。古人从小就扎善根了。啊，在中国古籍里头所记载，母亲怀孕的时候，这十个月，她就要注意她的身口意，起心动念没有邪恶，那都是正知正见，言语柔和，绝对没有傲慢。为什么？影响胎儿身体造作，要如理如法啊，都是为小孩着想，让小孩在胎胞里面就接受到正的，现在讲的正能量啊，这现在的这个现代语言负面的决定不能让他有。小孩出生
母亲要看三年，这个三年的教育就扎根教育啊。小孩睁开眼睛他会看，他耳朵就会听，他就在学习啊。所以他所看到的、听到的、接触到的也完全是正面的啊。不好的行为决定不要让他看见。啊，在小孩面前，大人站有站的样子，坐有坐的样子。啊，言语，小孩都在学啊。这样的学习三年。母亲要教三年，扎根教育。啊，古谚语有一句话说：“三岁看八十，三岁扎下根，到八十岁就一生他不会改变。”这个根扎得多牢固！啊，他有能力辨别是非，有能力辨别善恶。啊，善的他亲近，恶的他远离，他有这个能力。啊，现在这个教育没有了，现在往往都是夫妻两个都有工作，啊，小孩丢在家里，谁去管教了？请个佣人。啊，他就把用人那些都学会了。你不能说他不孝啊，你没教他。《弟子规》不是念给小孩听的，不是叫小孩背诵的，搞错了。《弟子规》是父母在小孩三岁之前做出榜样给小孩看。你怎么样对待你的父母？小孩学会了，你把《弟子规》做到了，小孩一生就孝顺父母。啊，你教他的嘛，你没有教他，你不能说他不孝，那他太冤枉了。啊，古人对这个教育重视。啊，他父亲年轻，他祖父年岁不轻啊。祖父要看儿子没有好好教，就会责备他，会教训他。啊，甚至还有曾祖父。啊，又让上面去对传统文化越重视，又不敢轻慢。为什么？轻慢的时候，将来子孙不孝，家破人亡。啊，古时候是大家庭啊，家庭啊。世世代代兴旺全靠教育啊。啊，古时候没有学校，国家没办学校。国家办的学校那都是培养干部的。学校全是家庭自己负责任。啊，你家小孩教好了参加考试。啊，考取了之后进入国家的学校，国家学校毕业出来就分配给你职位了，啊，你就到国际政府去服务了。这什么都是教育教出来的，啊，那现在把教育收获了，现在是电视教育、网络教育、电脑教育，非常可怕。我早年跟方老师学哲学，有一天在他家里，他指着电视告诉我，
那个时候的电视黑白电视还没有彩色的啊，提醒我，告诉我这个东西可以兴旺一个国家，也可以灭亡一个国家。啊，他说他是中性的，没有善恶，看你播的什么节目。如果播的是娱乐，杀盗淫妄，会毁灭社会，会毁灭国家。如果播出来的是仁义道德，啊，是善恶因果，他就会救这个国家。他就告诉我这个，你要注意到，啊，这个东西是中立的，将来讲经教学，如果用这个是 好工具。啊，在那个时候我们不敢想啊，这电视台成本多高哦，啊，时间是论秒算的，分秒算的，啊，没有想到我们的福利价值，啊，自己也能用上了，啊，用上确实效果卓著啊，啊，要没有这个怎么办？这个叫善于利用。那么我们这个电视台播出去13年，啊，没有广告，啊，只是把他们银行账号在屏幕上打上，啊，让这些人支持，啊，虽然很小啊。但支持人多，这个就维持下来了。啊，维持到现在是3年了，还很不错。啊，收入还能维持，还能帮助发展，说明这个社会上喜欢传统文化，喜欢伦理道德的人还有。如果到有一天没有人支持，这世界问题就严重了。啊，我们看下面经文，这是众生疑问啊，对文法上起了疑问。文说极乐世界没有须弥山，就怀疑这个忉利天、四王天，他住在哪里？佛婆其祸，故反问。反问之，盖以此界夜魔等天，也不需要须弥。那所以不能居我们这个地方的现象，这些思想怀疑极乐世界。阿难，大权实现，为众生而问，故不云诸空。而答不可思议，这是什么？引出世尊殊胜的开始，道出全经要旨。啊，盖本经通身是一部，不可思议。极乐世界，我们六根所接触的境界，都是无法想象。那无法想象就是不可思议。华严经叫大不思议经，无量寿经叫小不思议经。啊，所以要用真诚心、清净心、恭敬心去学习。慢慢就开悟了。
就明白了。啊，我们看底下这一段，上述众生情见，不但不明佛法，实在呢也违反现代科学，因为我人所处之世界是三维空间，故人脑之思维分别妄想不断之情况下，不能超越此空间之局限性，更言能以三维空间之规律，以妄测更多维其为空间的实际。现代多维空间之理论，已为科学界所承认。佛世界常寂光之为数，应为无量为。这段说得好啊，用科学来证明我们居住的时间空间不一样。为什么不一样？妄想念头不一样，道理是此地啊，一切法从心相生，这是佛说我们这个世界啊，又说相随心转，我们念头转了，境界就转了，所以时间空间都是假的，都不是真，都是一种幻觉啊，不是真正存在的啊，《法相经典》里面告诉我们，这3000年前佛说的啊，时间空间是不相应心法，不相应心法，它跟心不相应，跟心所不相应，跟色法不相应，色法是物质。心法是念头，跟这个不相应啊，叫不相应心法。不相应心法有24大类啊，现在我们叫抽象概念，就是佛法讲的不相应心法啊，时间空间都是属于这一类。不是真的所以佛法要相信，这就是难信之法，科学给我们做了证明，我们的信心增长提升啊，所以我们很喜欢看现在量子力学家的报告啊，看他们的报告对佛经信心就加深，佛所说的确实得到他们的证明啊，非常难得。那么下面这一句是判断啊，佛世界常寂光土，那是无量为次，我们是在三维啊，长、宽、厚，这三维我们看下面这一段，又彼土实超人天，极乐世界。极乐世界的凡圣同居土超越我们的人天啊，
应顺于法，实名人天。啊，顺我们这边人的常识，我们这边人的概念，啊，随用人天。啊，实际上他们人天跟我们的人天大不一样啊！啊，所云忉利天、四王天等等，一切是顺方世俗之谈，随顺我们说的。啊，经云：“彼国甚众，有在地受经听经者，又有在虚空讲诵受听者，即彼土甚众，宫殿虽甚，故知其各宫殿有居空中者，有在地面者。”啊，看这些经文，啊，想想极乐世界的天人、天道、人道，他们可以住在空中，啊，喜欢地面，他可以住在地面。他们的宫殿就居住的房屋是随身的，想升在空中，他就升空中去了；想在地面，他就落在地面。啊，这个话，我相信我们科学家他们相信。再过些年，科学就可能做到了。啊，可以停在空中啊！啊，古之齐国。宫殿有居空中的，有在地面的，故以夜摩天空居。忉利天地居天，用这个来做比喻。经中超世稀有品里面说，但因顺于方俗，故有天人之名。故知天人这个名称也是随顺世俗之所属，啊，完全随顺我们世界，让我们容易明了。啊，这一瓶经给我们讲的是极乐世界过界庄严清净。啊，介绍啊，实际上极乐世界这个过也是随顺我们说的啊，因为我们从来没有听说这个国家有国王，这个天上有天地没有啊，民主是这个国家有总统，他没有听说总统，没有看到有行政，这些人士也没有看到士农工商，如果要有一定会讲得清楚啊，描绘啊，古人画这个清明上河图，你看把这个景层通通画出来了。啊，介绍也是一样，介绍西方极乐世界也应该念，就是极乐世界没有看到街道，没有看到商店，那没有看到农民耕田，那我们想到吃饭怎么办？啊，告诉我们一切是你所需要的，随心所欲，通通是变化所作。
所以极乐世界实际上来讲是阿弥陀佛的大道场。我们这样看就明白了，啊，非常稀有的一个大道场，啊，应有尽有，完全自动化了，不需要机械，动念头它就现前。啊，我们要吃东西，心想，那个东西就摆在桌上，摆在面前，用完不要了，不要就没有了，痕迹都找不到。啊，不需要去洗盘子洗碗。啊，要穿衣服，衣服已经在身上了。啊，不用了就不见了。不需要衣柜衣橱收拾。什么都不需要。啊，所以房子里头干干净净，一尘不染。这个世界美妙到极处啊！啊，居住的环境、学习的环境，前面说过了，下面要介绍的正报。啊，正报是居住的人、教学的人、学习的人。啊，教学是阿弥陀佛，学生是十方世界，往生到极乐世界那些大众，这些大众里面最高的有等觉菩萨，最低的有地狱众生，啊，有三途众生，确实，畜生有念佛往生。啊，而且还常有。地贤老和尚年轻时候住这个小庙，那时还没出名，他那个小庙就有一只公鸡往生。啊，早年小庙很苦，没有钟表，全靠鸡报晓，早晨鸡叫的时候起床。啊，那么这只公鸡也跟大家一起念佛，他们做早晚课，他就跟在后头，跟着。啊，往生这一天呢，大家都散掉了，都离开大殿了，他在大殿里绕圈，香灯子就跟他说：“人都离开了，你也走了。”他站在大殿当中，叫了三声，就往生了。出生到往生的真有啊，这都是过去生中修福，临终的时候一念错了，跑到出生道去。啊，过去善善根还没忘记，所以还知道做早晚课，还知道念佛求生净土，啊，终究满他的愿。好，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就学习到此地。